1月26日極度誠實。有誰願意嚴格遵守誠實與寬容？有誰願意向別人認錯並彌補自己造成的傷害呢？有誰會在乎和關心什麼更高的力量，還有那些冥想和祈禱呢？有誰願意犧牲時間和精力，努力地將護戒協會的訊息傳遞給下一位受難者呢？沒有。一般嗜酒者都極為自我為中心的，對於這種設想也會不屑一顧，除非他為了自己生存下去而不得不這樣去做。12步驟和12個傳統第21頁。我是一個酒徒，如果我再喝酒，我就會死。這句簡單的話在我身上產生了多麼強大的能量、勇氣和情感。但對今天而言，這就是我所需要了解的一切了。我今天還想活下去嗎？我今天還願意尋求幫助或幫助其他正在受苦的酒徒嗎？我認識到自身情況的致命性質了嗎？今天我要保持清醒，我必須做什麼呢？